曾经抱怨喧闹的街头不再喧闹，曾经讨厌的拥堵马路不再拥堵。当这些全部变成现实，却开心不起来。如果说过去的半个月像是一场梦，我希望这个梦快点醒来。草莓伞国上线的2021，我是这样想说的：这次没有围墙的博物馆，也困在了寒冬里。相遇的日子是清冷，是错愕，是携手，是希望。愿与你一起克服万难，胜券在握，承载越过寒冬。愿2022诸事顺利，昌盛繁荣。